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今天是2026年4月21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伊朗，聊一聊波斯，聊聊中东局势。今天是美以对伊朗进行混合治疗的第53天，也是哈梅内伊升天的第53天，同时也是穆杰塔巴哈梅内二音信全无、人间消失的第53天。现在已经到了美伊停火的关键时刻，也就是已经进入倒计时。还有20多个小时，美国和伊朗在巴基斯坦的第2轮会谈到底能不能如期举行？这个暂时停火会不会延期？充满了悬念。到现在马上就要到截止日期了，截止的时间戳也没多长时间了，居然美国和伊朗双方对第2轮会谈能否如期举行还没办法达成一致。从美国和巴基斯坦，巴基斯坦是中间人，斡旋一方。从特朗普和巴基斯坦方面表现来看，他们应该对第2轮会谈举行是充满信心的，认为是肯定要举行，携这个哈梅内二、穆吉塔巴以令这个温和派。就在美国和以色列对伊朗持续了6周、7周的轰炸之后，是确实伊朗内部有一个共同的声音，就这么打下去肯定不行，得谈判，这就是第1轮谈判。那当然了，有媒体报道的吧，第1轮谈判不光是巴基斯坦在里面斡旋，还有某些东方大国促成了这个伊朗跟美国第1轮谈判停火。第1轮谈判在特朗普的高压之下，首先伊朗的温和派、务实派他们本来就要谈判，他们对强硬派这个做法也是不满的，因为强硬派救不了伊朗。我们现在这么理解，那温和派的主张就是愿意跟特朗普达成交易，只要特朗普你不要封锁了，你解冻伊朗的资金，你给伊朗一条活路，什么油、浓缩油，什么霍尔木兹海峡那都不叫问题，浓缩油要我就给你，你让我承诺不搞核武器我就承诺，这就是温和派他们的态度。特朗普也说了，跟万斯说了，只要你放弃核武器，你交出浓缩油，我们要签一个大协议，是吧？要保证，不能说保证，也就是让伊朗再次融入现代社会，融入世界，让伊朗要繁荣富强。这不是万斯说的吗？这是特朗普拿这个跟伊朗的温和派交易，伊朗的温和派他要的就是这东西，要的就是希望伊朗能够战后重建，能够繁荣，说通俗点就让老百姓能过上好日子。所以这个温和派他是肯定是接受特朗普的这些条件。特朗普所以说兴冲冲的，他是非常胸有成竹那种，深信不疑，所以他一而再再而三的表扬说伊朗的这一波领导人通情达理，非常务实。我想这就是中间这个过程，你别管是华尔街日报、CNN 甚至伊朗的媒体怎么说，怎么描述特朗普尴尬失败，是他内情就是这样的，常理比较符合逻辑。阿拉格齐那当然了，特朗普这边肯定是一边高压，你要不达成协议，到时候我就把你电厂把你桥梁全给炸掉，让你回到17时代施压。那么伊朗的外长阿拉格齐立马就说了，霍尔木兹海峡通航，实际上我在以前也说了，他这就是试探，就是放风，结果一下在伊朗国内炸锅了。伊朗的这强硬派革命卫队不干了。这个强硬派革命卫队为什么不能接受特朗普的这些主张，也就是特朗普的条件，交出浓缩铀，不搞核武器，不能发展远程的导弹，不能有地出代理武装。咱们已经分析过了，只要你伊朗达到这3个要求条件，也就是革命卫队没有存在的价值，革命卫队就没有存在的理由，没有法理。革命卫队的存在，它就是建立在对外输出革命，也就是地区代理人武装，要反对犹太复国主义，反对美国霸权主义，那就要靠核武器，靠远程导弹，这是它存在的理由。那你这个温和派、务实派、你投降派，你跟特朗普俩达成这样的协议，那你不就是要让革命卫队从伊朗的历史舞台上消失吗？所以那当然他不同意，但是人家手上有穆杰塔巴，有最高领袖，所以叫挟天子以令诸侯。所以伊朗的强硬派就通过什么塔斯尼姆、什么伊斯兰什么通讯社一大堆的开始，因为他们掌握舆论，开始攻击务实派、温和派，直接矛头对准卡利巴夫和阿拉格齐，因为这俩人负责谈判的。有人甚至呼吁吊死卡利巴夫，这个不是我编的，你看有媒体报道，伊朗议会主席卡利巴夫在与顾问会晤时严厉批评了美伊协议的反对者，也就是这个所谓的强硬派。卡利巴夫
还领导了伊朗最近与华盛顿的谈判团队。他将包括伊朗国家安全委员会成员贾利利以及强硬派伊朗议员萨贝蒂在内的这些人描述为极端民兵式行为者，也就是伊斯兰革命卫队和巴斯基民兵他们是极端主义分子，他们将摧毁伊朗，也就是卡列巴夫指责这些强硬派，你们是在毁掉伊朗。他说这个阵营就是强硬派，这个阵营正在利用国家电视台并动员强硬派支持者，以加剧对谈判以及与美国可能达成协议的反对，也就是煽动这些谈判起来反对现在卡列巴夫和阿拉格齐的跟美国主导的这个谈判。那因为一看你这谈判内容原来好，你搞了一个英语的，跟美国人谈的是英语的，你给我们看的是波斯语的，波斯语里面是要坚决搞这个没有放弃核武器，也不交出浓缩铀，英文版的是就是零浓缩，不搞核武器，这就是强硬派指责这些温和派谈判的你耍花招。这个卡列巴夫还向自己的下属顾问表达了对自己被免去议会主席职务以及外交部长阿拉格齐被赶出办公室的担忧。你看，也就是卡列巴夫和阿拉格齐他们都已经做好了下台的准备了，反正十有八九干不成。有这个担忧的还有总统佩泽西强，对吧？前不久总统佩泽西强跟他的助手也这么说吧，说他没有任何权利，完了之后还要担责任，他协调谁都指挥不了，干到哪一天也不知道。所以我们要分析一下伊朗这几个派。那好了，革命卫队他不能自己去谈判，所以代表伊朗政府的还是这些总统、外交部长、议长这些穿西装的。现在你可以理解成本来是穿西装的代表伊朗跟美国谈判，现在这个穿西装的已经把自己变成一个中间人。穿西装的在巴基斯坦跟美国人谈判，又要受到万斯美国代表团什么维特科夫他们的刁难，他们的高压，他们的恐吓，这也不行那也不行，你必须要放弃核武器，你必须要交出浓缩铀。你说伊朗穿西装的这些人他怎么谈？不管你达成什么条件，你回国强硬派也不高兴，强硬派说你卖国你投降，这个不就是晚清那个李鸿章他的遭遇吗？李鸿章你跟洋人怎么谈？洋人的逼他，你得赔款割地，好，他在那跟洋人据理力争，耳朵上还挨了一枪是吧？脑袋等等，在日本对不对？就这么跟日本人谈5000万1个亿，能不能少一点？我这么大年纪了，我受伤了，能不能给点面子？但是你不管在跟外国人怎么谈，你回国照样挨骂，说你投降卖国。现在伊朗的这个温和派就这个局面，他一回国之后，他想放点风，对不对？想在国内盘们拐个弯，结果这个强硬派强烈反弹，不行。你看今天媒体报道，这个神隐的穆杰塔巴他的官方社媒账号发布了一个消息，这个消息里面要求，也就是重申了3项基本立场，就是谈判。哪3项？伊朗将追究对其发动袭击的责任方，并要求赔偿战事造成的损失。第二个是推动霍尔木兹海峡管理进入新阶段，也就是把霍尔木兹海峡彻底变成伊朗的内海领海，他要收钱，他来控制，类似于这个土耳其控制博什普鲁斯海峡一样。第三个是绝不放弃其正当权利，并将本地区所有抵抗阵线视为统一整体。什么意思啊？就绝不放弃核浓缩的权利，而且还要继续资助什么抵抗之狐，什么国外代理人，将本地区所有抵抗阵线视为统一整体，我们共同进退，我们是一条绳上的蚂蚱，我们一条船上的。你说穆杰塔巴3项基本原则，所以说大家想象一下，现在穿西装的这帮人，这边是伊斯兰革命卫队强硬立场3项基本原则，这边是特朗普的叫你交出浓缩铀，放弃核武器，承诺没有地区代理人，不能发展远程导弹，这2个立场是完全对立的。你让这个中间派负责谈判的人怎么办？你要是阿拉格齐，你要是卡利巴夫，你怎么办？所以你要把想明白了之后，你就能理解伊朗为什么现在这么矛盾。好了，我要是卡利巴夫，我要是阿拉格齐，你要么你美国你给我让一步，要么你卫队你给我让一步，你们俩人都不让，我有什么办法？那我只能唱高调，我也不去。如果你双方都不让吗？你都不让步，那我怎么去？那我去了不是找骂吗？那边到了巴基斯坦被美国人骂，回来之后又被这个卫队接着骂，伊朗的老百姓要吊死我，那我为什么要去？我不去，
那我肯定不能说我不去，我不谈，那这是你的责任，你是外交部部长，你是这个议长，你是总统，你们就负责这事，这是你的职责，你能不去吗？所以你的职责在身，你还得去。既然我去没好处，我两头挨骂，风箱里的老鼠两头受气，那我只能唱高调，那不就是比谁调门高吗？所以你看佩泽西强、卡利巴夫、阿拉格齐他们转而就开始高调了。高调它本质根本的矛盾是什么？根本的矛盾是两边不可协调，卫队强硬派和这个美国的根本对立，两边都不让步。那我作为温和派，作为谈判代表，我只能唱高调。你这个时候你不能说我向着美国人放弃铀浓缩，我这个不搞核武器，那你在伊朗国内恐怕不仅要下台，而且被搞死。所以他这个只能变成你卫队高调是吧？我比你更高调，唱高调谁不会啊？所以说，那你特朗普，如果你想谈判，要不你就让一步，你要不让，那我去了也挨骂，两边挨骂。卫队你要想谈判，那你就往下降一降要求，你就退一步，你要不退，我也去不了。也双方现在正在针尖对麦芒，就看谁能让一步，都不让。穿西装的温和派，他就不到最后一刻。他就不去，他就在这儿，所以他们放出来这些话啊，既不想把第二次谈判给他堵死了，你战场上就拿脑袋接美国的导弹，你拿美军一点办法都没有，你指望他们在谈判桌上把特朗普给谈败，让特朗普知难而退，怎么可能呢？所以说这个温和派、改革派、务实派，他们风箱里的老鼠两头受气，还很难。那么作为务实派，他们恐怕还有另外一层考虑。什么考虑？那就是特朗普，你要么你就把他卫队给打服，特朗普你不要光说不练，要不你就赶紧再来一轮，把卫队的那些人再换一批。那现在就是僵持在这儿，那怎么办？如果你没有这个能力把卫队再换一批，那要不特朗普你让步也往后退一步。所以说现在就是这么个局面。所以你看，最高领袖穆杰塔巴他三项基本立场，这说白了就是根本一步都不让。那你说改革派让这些务实派他怎么谈？你要想象一下，你要是阿拉戈齐，你怎么去谈？万斯的那红线画的比什么都清楚，一步都让不了。这边革命领袖画的红线那更清楚，也让不了。所以说现在消息是非常矛盾的。为什么矛盾呢？你看美国媒体阿克西奥斯报道说，伊朗的谈判团队已经从穆杰塔巴那里获得绿灯，以继续推进原定于周三在巴基斯坦举行的美国会谈。我相信这个消息是真的，穆杰塔巴肯定要让他们谈判的，你外交部就是干这事的，对吧？我们在战场上打不过美国，难道在谈判桌上还打不过美国吗？所以你得去，我给你3条红线。那你说伊朗的外交部，你说他能不能头大吗？拿这玩意怎么跟美国人谈呢？所以他就磨洋工，迟迟不愿意动身。这个就像我们说的，既要马儿跑，又要马儿不吃草。所以美国的另外媒体又报道，他说伊朗立场正在变硬。到现在还没有任何迹象表明他们会往巴基斯坦派代表团，很正常。你看这就好解释了，卫队和穆杰塔巴是希望这个伊朗的代表团去巴基斯坦谈判的，但是不准让步，你得坚守3个基本原则底线。外长阿拉戈齐说谁爱去谁去，这玩意我怎么谈？那卡利巴夫也说对不对？你这强人所难。所以说媒体的报道就非常混乱，一会儿说以伊朗的官员为消息源报道，伊朗代表团计划21日前往伊斯兰堡与美国进行谈判。一会儿说伊朗媒体20日报道，伊朗不参加新一轮谈判。截止到现在，塔斯利姆通讯社说，伊朗警告称，他已为可能重启战争做好了充分准备，理由是最近美国的军事调动，包括军舰重新部署、前所未有的装备转运空中桥梁，以及在伊朗岛屿上空大规模侦察无人机飞行。伊朗表示，他已在过去2周内进行了重建和准备，任何新的冲突将从一开始就制造令人难忘的地狱般消失。也就是说，伊朗这个强硬派还在不停的释放，也就是这个煮出的鸭子嘴硬。半岛电视台20日报道，伊朗伊斯兰议会国家安全和外交政策委员会主席伊布拉辛·阿齐兹对媒体表示，伊朗已决定继续与美国进行谈判，但这并不意味着不惜一切代价进行谈判，也不意味着接受对方采取的任何做法。这个就是阿拉格齐的下属，这个议会，阿拉格齐是议长，这是议会的国家安全和外交政策委员会阿齐兹，那也就是卡利巴夫，让他的手下对外放风。
就是谈判还是要去的，但是我不打算让步，那意思就是给美国递话，你能不能谈？我倒是愿意去，你们美国能不能让步？不是，我们让不了步。卡列巴夫自己还说，昨天他说德黑兰不会接受在威胁阴影下与华盛顿进行谈判。卡列巴夫在 X 账号发文，斥责美国总统特朗普的行为是出于妄想。他此番言论是针对美方持续违反2周前达成的停火协议，包括实施海上封锁以及周日在安曼湾袭击一艘伊朗商船。卡列巴夫明确表示，施压手段在谈判桌上不会奏效。这些在我看来，那都是作为伊朗的谈判代表卡列巴夫，他是一边唱高调，一边也给美国施压。总之，要么美国让步，要么卫队这个强硬派你让步。而伊朗的总统佩泽西强他也表示，这个是4月20号，佩泽西强当天在视察司法部门时表示，战争不符合任何人的利益，应用一切理性外交途径缓和紧张局势。与此同时，我们对敌人保持不信任，有必要在互动中保持警惕。不管是卡列巴夫还是佩泽西强，他们都没有把谈判的大门关上，他们只不过还在这儿讨价还价而已。所以说中间人难做，两头受气，遇到卫队和特朗普这么两个，所以这个投降派也不好做。有媒体报道说，一名高级伊斯兰革命卫队指挥官已夺取权力，现在很可能控制了该国的军队和谈判团队。实际上最近伊朗的表现，实际上从哈梅内伊一死之后，大家都看到了伊朗反复横跳，归根结底是伊朗国内它这个裂痕没有办法弥合，它又没有到那种崩盘的时刻，所以是那种叫死而不僵。那伊朗国内的症结所在就是所谓的革命卫队，意味着这个革命卫队要么被分化瓦解，要么被武力打击。特朗普和内塔尼亚胡容许伊朗以各种姿势投降，随便你怎么投降，反正总之要投降，但是对吧，绝不允许伊朗不投降，也就是在浓缩铀、核武器、远程导弹、地区代理武装这个问题上不容谈判，就这么条件，你接受不接受就是炸。实际上伊朗没有一点讨价还价的余地。大家别忘了，欧盟已经把伊斯兰革命卫队定性为恐怖组织，这是在开战之前没多长时间，一个帽子扣在这个伊斯兰革命卫队头上。当然了，伊朗也毫不客气，把欧盟的这些国家的军队都认定为恐怖组织。恐怖组织虽然欧洲不支持特朗普对伊朗动武，但是人家就给卫队给定性了。昨天特朗普据说在社交媒体上又发了好多帖子，当然他这个帖子主要内容就是为自己对伊朗开战进行辩解解释，说媒体都传言特朗普打伊朗是受以色列内塔尼亚胡的蛊惑，被他什么收买，或者一大堆的，或者是受以色列人影响，或者是为以色列卖命，反正怎么说都行。但是特朗普解释，他为自己辩解，他打伊朗纯粹是因为2023年10月7号那个阿克萨洪水行动震惊了他。他认为伊朗这样的国家就根本不能拥有核武器，这就是简单的说就是意思。所以说他从那个时候开始立志必须解决这个问题。我记得当时哈马斯发动阿克萨洪水行动，咱们也做节目了，但是我就说未来以色列肯定是要打击伊朗，对吧？应该有很多网友都知道，这最终打下去，最后肯定是要打伊朗，不打是不行的。你搞完伊朗之后，后面实际上最后还是要搞正义联盟老大，这东西是呼之欲出，马上就浮出水面了。最终这个火你顺藤摸瓜，你从哈马斯摸到哪儿了？摸到背后原来是朗子，你这朗子一摸到背后原来是正义联盟大哥。你看看那个哈马斯搞了阿克萨洪水以后，去莫斯科去了几次啊？哈马斯有很多人说这哈马斯背后是东印度，那这个说的完全不对。东印度他有可能会赚钱，到处卖东西，卖点芯片，卖点乱七八糟东西赚点钱，这个他是肯定干的，免不了。但是你要说东印度支持他们，这个完全不符合事实。最后他总根是在地保那儿，所以为了不打草惊蛇，那恐怕要先稳住地保。所以说火是慢慢烧，现在已经烧到了朗子这儿。朗子完了之后，很有可能以色列就要跟地保翻脸。特朗普翻不翻脸不知道，我觉得以色列很快。以色列跟欧洲也有矛盾，但是以色列和欧洲这个矛盾那都是表面上文章，不是深层次，不是根源上的矛盾，对吧？是道路
路线的冲突，对吧？是怎么解决伊朗问题，以什么方式、什么手段解决伊朗，在这种路线上出了问题，对吧？他们之间矛盾，而不是说都要解决伊朗，但是只不过欧洲说你不能这么干，那以色列说你别管我，轮不着你来说话。对，他们是这种矛盾。所以特朗普他在社交媒体上说了一大堆，说自己大赢特赢。在这一点，我个人是非常赞成特朗普做法。所以说，自从特朗普要对伊朗动手开始，我就非常支持特朗普对毛拉政权下手。不管特朗普他以前说了什么事情，做了什么事情，非常让大家大跌眼镜，让大家对特朗普非常愤怒、憎恨。但是他在对毛拉政权这一块，你不能不给他鼓鼓掌。难得的做了一件好事。首先，第一个，关于毛拉政权不能拥有核武器，全世界哪个国家能去做这件事？没有人，就包括美国的前几任总统都在绥靖。绥靖，你说再过几年，人家核武器就出来了，那个时候就晚了。这个朗子和巴基斯坦不一样，虽然都是穆斯林国家，但是朗子它是政教合一，而且人家堂而皇之的在输出革命。你能想象什么时候哈马斯要拥有一颗，对吧，小型核弹，你能想象吗？是吧？胡塞武装什么时候要拥有一颗小型核武器，那将是什么个局面？谁到时候能收拾他，能制约他？所以这些装货自己好好想一想。特朗普把这脏活给干了，背了骂名。第一个，这是关于核武器。你看巴基斯坦也有核武器，但是巴基斯坦人家是个世俗国家，是个军人的好像是占权，人家是他不是宗教治国啊，他说来说去他也是个世俗国家。巴基斯坦并没有说天天向外输出革命，什么伊斯兰革命没有。你伊朗如果有了核武器，那你说中东那完颜国那些逊尼派国家要不要搞核武器？那不时间就乱套了吗？你说要钱，那沙特、阿联酋更有钱，更有资格搞核武器。所以这些事情，这些装货他装都不知道。所以我说特朗普做的这个事情是大功一件，但是要做成，我相信他能做成。这是第一个，让朗子彻底断了核武器的念想。第二个，让毛拉政权，让那些手上沾了波斯业主的血的人受到惩罚，一个一个的被送走了。这叫苍天有眼，你干了坏事，不要以为没有报应，现在就是报应。特朗普就是他们的报应，没毛病啊。这个毛拉政权40多年来手上沾了多少波斯业主的血，所以这些装货，这些应该去看一看。这些特朗普就是他们的终结者。所以如果你要批评特朗普对毛拉这个事情上面，你的批评特朗普还不够狠，还有点瞻前顾后，还不够坚决，把美国那些库存的武器都给那个卫队脑袋倒下去，没毛病，不要舍不得那些过期的导弹，不要吝惜。所以我觉得伊朗的这些西装派、务实派、温和派，他们不到最后一刻肯定不表态，但是最终还是要去，那也得去，那没办法，这是他的职责所在。就说来说去，特朗普如果不把朗子的卫队这个势力给他再消掉一大半，他这个事情干不成，谈了也是白谈，回去没法落实。所以我们密切关注。好，这期节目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